政府要帮助的还有年轻人创业的资源。国发会现在拟定了创业拔萃方案，希望能够打造健全的创业生态环境。而为了发挥最大的效果，国发会同时也成立了咨询委员会，并且邀请重量级的民间代表来担任咨询委员。今天国发会公布了第一波8位咨询委员的名单，一起来看一下坚强的阵容有哪些。Cell phones are rapidly becoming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aspects of our daily lives. 手机 App 日新月异，方便你我的生活，但这些应用程式的开发过程却需要资金支持。为了培养国内创业人才，国发会成立创新创业咨询委员会，更请来多位大咖级人士担任咨询委员。It's going to be exciting to see Taiwan enter this next phase. 像是 YouTube 创办人陈世俊就在咨询委员名单中，另外像是台泥董事长辜承允以及创新工厂董事长李开复等8位产业要角都是咨询委员，还有2位更亲临现场分享创业甘苦谈。只要有人来面试，我就是最大的业务哈，一直跟对方 sell 说为什么你要来我这个公司啊？为什么你台经交毕业的，你不要去那些大公司啊？你要来我这个你没有听过的公司这样。台湾这些人才应该成为是备至旁的才，就是我们应该是创造需求的，我们应该是要创造价值。不是领人家薪水的，我们应该是创造一个更大的企业，是可以配人家，甚至配很好的薪水的。国发会也宣布另外一个好消息，那就是第一个国家级的创业园区也即将成立。我们就希望能够在台湾建立起一个具有标杆性的创业园区，也是我们在规划的中山花博创业园区。那我们的进度，那上面还是要有一个招标的过程，但是希望能够在12月中以前可以完成所有的招标程序。第一场的创业咨询委员会将在10月底召开，到时候还会有更多的委员加入，场地资源都具备了，就看台湾创业人才能否顺风起飞。 UDN TV 吴佳宏台北报道。